来。哦，拿下来。中华医术科技大学精准医学实验室伫16号正式甲牌启用。典礼由校长孙一鸣、医术学院院长杨玉玲、副校长殷立德、医学检验生物技术系副主任许正元、新代精准生物医学研究中心主任曾大千，以及先进基因公司董事长蒋淑华等人，共同为实验室揭牌，向前华医医学检验人才培育，搁向前迈进一大步。那这间实验室除了培育我们的学生，能够在学校就已经能够学习到最新的一个检验技术，也让他们在毕业之后能够立即的跟业界做链接，马上就业。那更重要就是我们是一所大学，我们也有我们的社会责任。未来我们也会希望跟今天来的先进的一个前置的一些产业来做结合，然后也对社区的一些老人的照护、检验的部分去做我们学校该做的事情。那我想中华医大除了学生的培育之外，善尽我们的大学社会责任是我们应尽的。那我相信未来我们的学生一定会在这些领域里面表现得非常好。精准医学实验室开了将近1000万，建置了多项先进医学检测设备，包含基因定序、基因分析以及大数据比对等相关器材。学校也投入了很多设备哦，那里面特别包括一些基因定序哦，还有基因分析、大数据比对的一些相关的设备。那在未来，在高龄化还有精准医学，特别在预防医学上，学校会扮演非常大的一个角色。哦，大家知道台湾高龄化之后，会有很多精准用药、精准治疗、精准预防，这方面的一个需求。那未来在中华医大，我们的社会责任就在这个地方，所以我相信我们学生在将来的社会服务各方面，能够透过这间实验室的一个成立，能有更多的深化的一个服务。分子检测技术发展快速，为了凌晨预防医学甲个人化精准医疗的需求，中华医术大学积极投入资源，发展精准医疗，设置精准医学实验室，采购相关的先进仪器设备，并将实验室的检测专业纳入正规实作课程，让学生伫毕业了后，不管伫升级产业，或者是临床医疗院所，伫这项分子检测领域上，拢会当马上实手，提升国内分子检测量能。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。